们校方有叫我们要留意自身身体状况，然后要记得出去或者是上课的时候要记得戴口罩这样子。那我个人觉得多少是会有一点担心，但是我觉得学校应该在控管方面会有它一定的标准这样子。所以我个人是觉得应该是还好。就是自己要留意就对了。对，自己要留意。OK。那我们还有派那个 X 光车，然后还有提醒相关学生去参加相关的讲座。然后之后今天中午的时候有安排学生去进行 X 光检查，这样子。那一整个系统下来，就是我觉得说还算可以接受啦，就是说学校有在处理，然后整个预防措施都有在进行当